真的很多的咳嗽哦，不是肺的问题，很多的咳嗽是因为胃酸倒流或者消化不良导致你打嗝，导致你胃气上到你的喉咙，导致它灼烧很痒才会咳嗽。这个是胃酸倒流的咳，所以呢，咳久了可能有时候会有血丝。这一个血丝呢，不是肺的问题，所以一定要先解决这一个人的胃酸倒流，或者他的消化不良，或者他的胃胀。所以呢，尽量吃饭不要喝水，不要喝汤，暂时不要吃花生、豆类、种子、坚果、煎炸烤的食物，不要吃粥，不要吃面汤类的食物，不要吃糯米类比较难消化的食物。这样呢，改善了他的胃酸倒流之后，他的那个咳嗽也好了，他的咳的那个血也没有了。OK。我每个星期三晚上8点半跟每个星期天晚上8点都会在这里呢跟大家聊聊健康的问题。